呢？紫金去哪？什么时候直播跪榴莲？房间里今天有榴莲，姐妹们看到没有？一会儿晚点我们吃榴莲啊。先把锅里的吃了。刷我的卡，对呀，去吐了。我去吐啥，姐妹？我从来不吐。今天没吃多少，都不够吃了。等会儿还有一锅小龙虾呢。锅里没有肉了，只有点豆芽啥的了。他说你不敢给他跪榴莲，一会儿我们就开榴莲啊，在外面再吃一点，我们开榴莲，我都买了榴莲了。他说让我干嘛就干嘛。起来，转身，转过来。哎，怎么走了嘞？哦，小龙虾到了，姐妹们，小龙虾到了，外卖，嘿嘿，小龙虾到了，姐妹们，我说他怎么叫他过来不过来了？这啃过的还放里面干啥哟？小龙虾都到了，小龙虾要不要直接倒进去啊？这骨头先搁边上。小龙虾到了，姐妹们，锅里没东西了，锅里没有肉了，全是菜了。我倒进去行不，姐妹们？啊，这叫鱼羊鲜，香的不得了。不洗吗？小龙虾是买的外卖呀。就是。他送的串儿，套餐里面的串儿。我不知道啊，你倒进去啊。就辣吗？微辣吧，你倒进去就是了。你自己倒。哇，姐妹们，烤串儿。你自己倒。哦，好。放哪儿先呢？放这儿先。吃播会吐，我不是正经吃播，我是自驾游美食主播，聊天主播。来，姐妹们，小龙虾买了3斤，都不知道够不够。前面吃了一锅羊排，全吃完了，只剩饼子了。哎呀，好烦这个呀！我在哪呀？我在家，我在安徽呢。不倒进去嘛，不倒进去不好放呀，倒进去吧，没事的。羊排没有了。3斤小龙虾多少钱？它有券儿。外卖点的有券儿的话是好像是60几块吧，贵不贵啊，姐妹们？我平时都是自己做，不怎么点这个外卖的。今天实在是不够吃了，临时点的。哎呦喂，来，直接，哇塞，搞里头，姐妹们，还有一盒给我公公看他吃不吃，给我公公。哎呦，不贵呀，可以哦。开火，姐妹们，还有串呢！我的天哪，开火给它热一热，热着吃，香的不得了。还送可乐，还送可乐，这样不太好吧，姐妹们？这样不太好吧？这那么甜，然后又这个，不行，我要整一粒那个啥，整粒抗糖。上衣好多年了。这是第2锅了，姐妹们，这是第2锅了。来，哇，倒进去了。来，姐妹们，可乐啊，可乐，干杯。可口可乐。串拿出来放哪儿？没地方放，就放这儿。戴个手套，咱们干饭。小龙虾多少钱啊？小龙虾，外卖点的3斤60几吧，还可以吗？不贵吧？我吃什么抗糖？因为一大锅阻断。小龙虾，姐妹们，我点的是蒜香、微辣、中辣吧，中辣。串儿它是套餐一套的，还有送串呢，还挺划算的哦。哎呦，下线取不出来了，是不是已经抽过下线了？抗糖没有了吧？这几点了，姐妹？厂家都不在了吧？都9点了。等会儿看在的话给你上，现在不在。我先吃，我先干为敬。自己买了小龙虾，干净便宜，自己烧便宜，但现在来不及买，来不及自己烧了呀。因为我刚刚羊排吃了不够吃了，我临时点的外卖，不然你说我直播到12点吃啥呀？对吧？对。
我买了3斤小龙虾，60多，然后还有送串儿，香的不得了。我怎么这么能吃是吧？啊，慢一点吃，唠嗑。好的，姐妹，慢一点吃，咱们唠嗑。来，有没有流口水呀，姐妹？它里面还有年糕哎。3斤没多少。